国校咧教吼，最近3年休困，本来拢咧教人唱歌弹琴吼，即摆厝诶话家己来唱歌弹琴吼，我感觉家己弹琴唱歌吼，嘛是真有意思诶代志，来敬拜上帝吼，心情较快活吼，无吼，常常伫厝诶，常常像阮妈妈讲诶，会无聊。迄个司机嘛，店员就有哪啉酒，所以要转去下时开车，逐个拢困去，连迄个司机伊嘛伫遐咧拄牛，所以车伫高速公路全弄掉一支桥。我较知影讲，其实阮太太已经拢准备好啊，甲我今仔共款安尼，要录影吼，因为今仔囡仔出世了，伊可能就无伫这世间，所以伊嘛想要。你免听，你听坐我边啊。囡仔生日的时阵，比如讲，第一档、第二档、第三档安尼慢慢录影起来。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老师平安。平安，平安。大家已经有看到咱今仔的预告啊，吼，真精彩哦！足侪人吼，向咱庆祝100集。我今仔日想讲，细汉的时吼，要考100分足困难的对无吼？所以咱家己拍扑啊者，因为咱今仔100集吼，100分吼，多谢，也是真欢喜吼，多谢两位老师吼，会当陪我安尼坚持教我台语，虽然教即本阁袂啥认真，但是老师拢无弃嫌吼。然后观众朋友来啊吼，好，即个是美秋你好，恭喜恭喜！然后足侪朋友吼来甲咱恭喜吼，真欢喜。所以咱今仔嘛足精彩哦，咱邀请到吼足侪伫咱身躯边的朋友，拢是台湾人吼，今仔日邀请的拢是。您好，多谢，恭喜恭喜，多谢朋友吼，足侪观众朋友的支持吼，咱才当行到100集吼。好，所以咱后起先呢，咱要来看一个这是吼，我伫台湾其实足侪当啊吼，足侪当进前伫台湾教册时吼，熟悉的朋友吼。因规家伙拢对我足好诶吼，咱来看因吼，因要讲伫疫情要讲，伫疫情诶中间吼，咧做啥物吼？即个是阿兰传道吼，多谢你吼，好，来看卖啊吼，观众朋友啊，欢迎你下来哦，你中间伊拢咧创啥？受到云机诶邀请，要伫线上甲往在地来开讲吼，坐伫我边仔就是阮厝内啦吼，阮咧今仔日要开讲的题目是伫疫情中间，你拢咧做啥代志？你做啥物代志？我首先邀请欢迎观众朋友嘛，会当下来哦。你拢做啥物代志？隔壁老师来简单讲一下。我先我是国校的老师最近因为疫情的关系，学校拢无咧上课，问题我嘛是爱去学校上班，所以我若足无用的，因为只要有囡仔若确诊，大家哪讲唔知，我嘛是拢爱上线来去通报，所以我若是足无用的。虽然讲囡仔拢无去学校，但是嘛是真济啦，一厝的。是吼，真认真的老师啦，转去就食忝啊啦，无几来都做饭的，对。好，过来就是你看伊两个食饭吼，这个是阮婆婆隔壁老师的妈妈，柯妈妈，你讲一寡，你伫疫情中间，你拢咧做啥代志？即摆是疫情刚出来，真无聊的。大家身体顾健康较重要。唔敢去游泳啊！关心大家人吼，爱顾好身体
吼，过来过来我讲好啊，我本来甲柯碧云老师共款伫国校咧教吼，做过3年休课，本来拢咧教人唱歌弹琴吼，即摆伫厝诶话，家己来唱歌弹琴吼，我感觉家己弹琴唱歌吼，嘛是一件有意思诶代志，来敬拜上帝吼。心情较快活吼，无吼，真正伫厝诶，真正像阮妈妈讲诶，会无聊哦吼。毋过当若弹琴敬拜上帝时阵，我感觉心开吼，人就欢喜，就较轻松啦吼。好，这是我诶分享。过来请大哥柯胜雄先生。我最近退休啊，无咧食头路啊，所以疫情中间呢，嘛该运动就运动，提升家己诶免疫力。那种一寡花花草草，种一寡菜，其他个无代志啊。好，最后嘛，要来祝福云心哦，朋友大家吼，伫这疫情中间爱好好保守家己吼，心情爱放好轻松，常常来祈祷，常常喜乐，吼，希望大家伙拢用个平安来度过这段时间啦，吼。好，这是我的祝福，还有其他要祝福咯。好，来要邀请伊来咱中华佚佗啊。好，你讲。因真人食久无看到你落去思念你啊！若有转来台湾再来佚佗啦。好，欢迎你来啦！爱你哦，爱你哦。好。多谢吼，真好诶朋友吼，遐尼济当阁会记诶吼。系啊，所以伫疫情诶中间，观众朋友你拢咧创啥呢？即个林老师已经走去倒来，甲咱讲一下。我即摆伫宜兰。宜兰。这加马兰。加马兰哦，台语叫加马兰。伊个所在空气真好哦吼。遮个空气较好着，即摆南部拢咧落雨，我走来遮无落雨。安尼做好诶，对，疫情中间就是爱四界走安尼嘛，会当去享受人生吼，做好诶，做好。杜老师诶，杜老师即阵疫情诶中间，杜老师拢创啥物？我因为有来工作嘛吼，所以伫即个疫情诶中间，有然是爱拍拍照。但是拍拍照诶过程就是照政府诶政策，爱互家己保护好，是保护别人。是，拍照诶是爱保护家己，嘛是保护别人吼。口罩会罩好，但是其实吼，即阵拢开放啊吼，阮即阵泰国已经毋免罩口罩，叫做啥物喙暗，敢是？喙暗哦，好佳哉有记结，100字有记结，好喙暗吼，所以即阵足侪国家嘛是拢毋免罩即个喙暗吼，观众朋友你嘛会当继续留言，我看觅有人讲无，有一个吼。疫情什么做什么当作家哦？敢是？应该是讲写文章吧，当作家。写文章哦，袂歹哦，安尼灵感吼，请你来分享，拢写什么故事咧吼？好，安尼后一个吼，咱要来请一个叫做明真吼，李明真。姊妹吼，传道吼，伊要来甲咱分享伊一个人生中间吼，做很难忘吼，一个做特别的代志啊吼。伊有讲啊，有解说啊，伊讲是坐伫厝里呐，坐伫厝里，安尼嘛是袂歹啊吼，会当坐厝里平安嘛是做好。好，所以咱要来看明真传道。大家平安。我来甲大家分享一件这人生中间真无度的疫情，嘛真困难的一个时刻，就是差不多40年前，我的爸爸来接阮
全家甲妈妈做伙去到一个家己梅山的阮的厝是做山海山的大庙所以有时就也去看厂商有接触。迄一届就是阮爸爸真欢喜讲咱做伙全家做伙来梅山迄个所在行行的无想到迄一天就是我真无法度要去一日，迄一日会知影阮是开一个货车互一个司机就是阮的店所请的一个司机来赛车阮全家拢坐伫车顶真欢喜要来去遐迄个家己迄个所在迄一日办会办了的时要转来的时间拄好伫要黄昏的时所以厂商就真好意讲无恁就留来食一个暗顿才转去阮爸爸想想讲无嘛好怎逐个做伙食足欢喜就食一顿真青草但是咧伫迄个迄个宴席的中间就逐个拢怎在啉酒迄个司机嘛店员就有哪啉酒，所以要转去的时开车逐个拢困去连迄个司机伊嘛伫遐咧拄牛所以车伫高速公路怎弄着一支跳迄个时阮规家伙拢总醒起来醒起来我较会看着身躯边阮先生就回留我规身躯我的爸爸有若倒伫即个车内伊坐伫副驾驶的迄个位伊迄阵还阁清醒伊就咧问讲遮是倒位阮就讲是尔结果救护车就来送阮去迄个所在的一个外科一检查出来就是阮爸爸就是头壳内就出血但是伊规身躯拢好势拢无血阮先生却是全身躯拢是血阮就较紧将阮爸爸送去高雄医院想讲伫遐要开刀阮的先生咧就送转来台南空军病院来治疗。迄一个暗阮真正是真艰苦心，因为阮妈妈陪爸爸伫高雄，我的先生咧，我只好甲伊囥伫即个空军病院，家一个互医生去治疗。我带两个囡仔，迄阵大汉的2岁外，细汉的较呾满肚脐，所以拢足细汉，阮就家带转去我大家馆遐。迄一日下暗，我伫遐规暝无法度通困，只有规暝祈祷到天伫要光的时，我就较紧走病院，看到底有啥物款的结果。迄一个暗，我真正心内真艰苦，因为毋知影全家出去佚佗会发生即款的代志。我的爸爸有开刀了后。过3日因为无法度搁因为可能出血伤济，所以伊就过身。我的先生咧伫病院住1个月，
因为伊嘛得着重伤，所以阮也有真这治疗。但是这过程的中间，我有经历到上帝互我安慰。伫我爸爸过3日过身转去天顶的厝的时，我的先生有做一个梦伊就甲我讲，伊讲我有梦起爸爸来找我伊甲我讲建斌你你迄落搁转去你还袂当来遮我要来去，因为迄个所在真水是一个花园遐有种足侪花我要来遐真好伊就安尼含伊再见就转去耶稣基督遐。我听到我的先生讲这样代志时，迄一日就是我爸爸转去天顶的厝的一日我知影上帝已经接纳伊的灵魂，我心内有得到安慰。这样代志一直到即马我嘛犹原犹阁记了真清楚迄个画面到即时我嘛才无法度来记起但是伊通过祈祷我相信圣神嘛伫阮的心中来帮助阮，来安慰阮所以祈祷真正是真好的一个代志。我嘛毋望大家拢会当有机会来向耶稣基督来祈祷。多谢明真传道以及就特别的零星林老师林老师是毋是有特别的零星？因为其实伊拄则讲着一个伊有啥物因的翁有看到爸爸来甲伊讲话对嘛我就想着我其实伫迄个老二第二个我有3个囝对嘛第2个即阵伫天顶但是迄阵伊当过身的时阮迄个大汉后生伊嘛是有甲我讲过足神的话伊就讲伊有一工伊开车来伊就讲妈妈迄个弟弟伫天顶我讲迄伫倒？伊讲伫遐飞像迄天使安尼所以其实上帝拢会透过足侪方式来安慰人嘛是足神奇的，就是足侪代志咱毋知影对无林老师分享。对我特别爱分享就是讲，因为我平常时就较袂晓讲话所以像即款的直播的节目，我连一届都无想要讲。毋过开始第一届的时阵好甲知迄个杜老师要帮赞因为伊讲要帮赞我，伊答应的时阵，我足欢喜，因为安尼就赞咱啦。就讲伊甲我来赞起来，我就从会敢。本地我是毋敢，连一届都拢毋敢。是哪会想讲我已经讲到100届，这嘛是一款的。这嘛是一款的奇迹就对啦，奇迹。对，你到50集的时，老师就讲，咱要搁继续做吗？一档的时就讲，咱要继续，一直咧问一档2档，搁已经100我杜老师真感谢啦，真感谢伊安尼完赞助一个人的开力搁有继续的就是讲我，因为伫讲台语搁上着圣经的，看台语的圣经，搁知影讲真侪讲较早我搁毋捌，是讲我看国语的圣经看毋捌，毋过看台语的圣经我颠倒看捌，因为台语是我细汉讲到大汉的话，所以足有亲切感，所以我伫看圣经的时阵互我甲上帝的关系搁建立搁较深。阮更较亲密，这是我上大得到的，因为上帝，因为我安尼做的时阵，上帝会
家己我会过来，也就是讲，伊伊家己，互我会当明白伊、了解伊，这是我上大得到的。真正我拢是要感谢上帝。哪做哪看哪学吼，因为其实为足侪时阵拢袂赴啊，迄个时间到啊，有当时啊是我伫外口吼，无网络，免哪较紧去找网络，来找着网络，佫有一两摆是断讯的对吧？规个乌蒙蒙，看拢无吼，毋知影咧创啥。但是感觉上帝真正足奇妙的吼，无论去到泰北啊，去到啥物国家吼，咱想拢有继续吼，无断安尼。嘛真正感谢涂老师吼，嘿。像我今仔日来伫宜兰，共款啦，这信号真好啊，我手机也无好用，啊，得佫有朋友来借我一只手机啊，认真传道的手机啊，就较好用啊。真正，上帝拢知影咱需要吼，还有及时供应吼，所以咱嘛有朋友分享哦，明辉讲人生无常吼。爱勇往主吼，其实拄仔明真传道讲诶，真正是有当时啊，咱想袂到诶代志发生啊吼，但是上帝拢有拢知影吼，伊嘛知影咱诶艰苦，会用足侪种诶方式来安慰咱对吧吼，叫足侪朋友吼伫咱诶边啊吼，所以拢会当安尼过去吼，好。所以，有人谢谢三位老师耐心。我毋是老师啊，我是来食免钱诶。真正是两位老师最辛苦诶吼。逐礼拜因拢爱想讲，要做啥物啊？其实嘛是足侪时间诶吼，开足侪时间，因爱先做投影片，啊，来个看我语言，啊来看我语言是我个毋知影啊读，个爱先教我会读吼。读会到做直播节目诶时吼，我嘛是读袂出来。老师拢足有耐心的吼，真啊嘿，素华嘛有讲哦，流泪撒种，欢呼收割，真正吼，真正是有恁的继续，因为其实阮足侪届拢想讲啊，敢要拢无人来听，咱敢是爱继续吼，是朋友的冒出来啊，素华的突然讲，伊甲我讲吼，伊的弟弟啊有咧听啊，伊的朋友有咧听，我就感觉哦，安尼继续做落去吼。有即个动力吼，会当继续拍拼吼，所以即规家伙真正是我的恩人，嘿，来佫有继续哦，谢谢主持人和下两位老师吼，真正是都感谢主吼，时时供应咱的需要吼，真正是逐时吼，咱想袂到的事，其实已经传好啊。好，来，咱佫有第三个老师吼，即个风志弟兄吼，伊嘛是讲伊一个足特别的故事哦，好，所以咱先来听伊的故事。来分享的是，人生内底上艰苦的，上困难的时阵，今仔日我可能会用无共的角度，因为我有一个囡仔，伊是脑性麻痹。这伫咱世间上的人来看，可能是一个人会感觉讲你可能前世人做歹代志，还是讲这个囡仔你欠债来讨债，可能以后是咱的担当。但是我感觉我足感谢主的是，伫阮还未认捌伊的时阵。因为其实我一生拢足顺利的，包括读册、工课、结婚了，我大汉后生，出世，拢足顺遂的。但是到我这第二个后生，阮太太有生的时阵，头前者嘛拢足顺利的，但是特别到要出世的这个时阵，医生甲阮讲。阮太太是植入性的前置胎盘，这对生囝来讲是足危险的代志。但是阮这个时阵，其实阮两个拢毋是基督徒，这个时阵就有一寡基督徒的朋友，
我嘛毋知影伊是对倒知影即个消息，伊就来厝里关心阮太太，因为我拢一直咧上班，就安尼顺势把阮带引一步一步来认捌即个基督教，互阮感觉，阮即个囡仔出世，其实嘛是阮厝的一个祝福。我到出世以后，我较知影讲，因为这个前置性植入性的胎盘伫阮太太要生囝之前有一个咧，是生代医生的某，因嘛是这个情形，所以因某出世了，因某甲囡仔出世了，伫加护病房住差不多两个月至3个月这个有哪算一个险境所以阮嘛足烦恼的，因为我烦恼的是希望阮太太甲囡仔两个拢是会当平安度过。拄好即个时阵有迄个教会朋友来关心，我事后我较知影讲，其实阮太太已经拢准备好甲我今仔共款安尼，要录影因为伊囡仔出世了，伊可能就无伫这世间，所以伊嘛想要，伫囡仔生日的时阵，比如讲，第1档、第2档、第3档安尼慢慢录影起来。要互囡仔看，互囡仔嘛会知影讲，因妈妈嘛是咧关心伊安尼，所以这真正是伫外人看的是一个真困难的时阵，但是因为迄阵伊先有上帝，伫伊的身躯顶甲伊保护，甲互伊安慰。因为这是我有哪做袂到的代志，所以到囡仔出世嘛是拢足顺遂，但是我第1届看到囡仔的时阵足欢喜，但是我第2届要去看囡仔的时阵，伊就互送入去加护病房，迄当阵我嘛毋敢互阮太太知影。但是这无可能暗感足久所以到尾我嘛是先互伊知影。伊伫即个过程中，真正足侪教会兄弟姊妹来帮助，互伊有信心所以伫囡仔出世了无偌久，阮太太甲囡仔就先洗礼做基督徒。我是当然我较顽固啦较头壳较定所以较理性，想足济其实到尾我感觉即个囡仔带互阮的是祝福，伊是足温暖、足暖心，嘛对教会的代志足用心的。当开始伊要服侍的时候，我拢会感觉讲，你无方便，你可能是去共责责尔，你敢会当比如讲，莫去现实，莫去做啥物代志。但是后来我是感觉这是我毋对的所在，因为囡仔想要服侍上帝，这是上好的代志，而且互兄弟姊妹因共会遐个朋友嘛会当伫伊身上，伊嘛会当伫别人身上互相会当学着，要安怎互相帮助的这个代志。所以我嘛就感谢上帝。我看到阮太太
伫要生囡仔之前，爱做一寡检查，伊嘛甲医生讲，莫甲我注麻醉药啊，因为惊去影响到囡仔。啊，这嘛互我想着，咱上帝对咱嘛是共款安尼，伊嘛毋知影讲咱生出来是毋是会忤逆伊，还是讲变做歹囡仔，但是伊自开始就是用生命在甲咱顾，甲咱保护。啊，这互我感觉上帝对阮规家伙仔真正是一个足大的恩典。这是我今仔要甲大家分享的。啊，我囡仔真正真做阮兜足大的祝福。嘿，以上。多谢丰志老师吼，真感动吼。大家敢会记得丰志老师又起来过咱的节目吼，咱讲话吼，其实足侪人的背后拢足侪故事的观众朋友，欢迎你会当写落来哦。就是你有啥物故事，嘛会当甲阮分享吼。其实伊安尼讲吼，我阁想着我的第二个后生仔吼，伊嘛是安尼吼。逐个人会想讲，你是做啥物毋对，还是有啥物代志吼？为虾米迄个囡仔活袂久，还是安那吼？啊，结果后来发现吼，其实这就是伪装的祝福，对无吼？但是化妆的祝福，台语咩讲？敢是伪装吗？化妆的祝福吼，其实足侪代志拢是上帝包装无共款。外口可能无好看，内面做好食的汤啊，对无吼？杜老师，伊应该嘛是有足侪伪装的祝福吼。我先来回应这个洪志兄伊的，洪志兄伊的种过程吼。我听到伊即个分享时，我拄仔想讲，圣经内面，伫圣经内面吼，嘛有一段圣经，有一个学生吼问耶稣讲，有一个爸爸妈妈，伊有一个囡仔吼，伊生来伊就是有一寡身躯顶的一寡欠缺，敢是伊的时代人得罪上帝，还是伊犯啥物罪吼？但是伊耶稣会讲吼，讲因为即个囡仔的即个即个外表的一个形状，是要来见证上帝的大的权能，吼。我想讲，你每一个人，毋管伊是啥物形态来伫即个世上，但是我相信即个拢有上帝伊真好的一个计划伫内面。将做上帝即个将福音传到世界各所在一个过程甲一个工具，只是咱有要学上帝来用即个咱本身有欠缺的身躯，也是咱要行家己的路。像咱顶一回讲到保罗，保罗伊如果咱来看，伊是一个足歹的人。伊全部拢咧陷害基督徒的，但是伫伊陷害基督徒的时阵，真正上帝都有准备伊有真济学习，到尾来成做咱今仔成到基督徒的一个帮助。我讲这个上帝伊原底都有一个计划。我嘛再来讲吼，讲今仔100集嘛吼。我伫个即100集，我想讲，这100集吼，上帝伊有啥物伊的计划啦吼。就是讲吼。老师，迄阵敢会感觉去互骗来的？袂啦。去互林老师。其实吼，回想这过程了，我想讲，这中间拢有上帝伊真好的安排吼。就是像咱伫每一礼拜下拢有一个有宴嘛吼。就是像伫即个林老师来邀请我来做伙坐阵，就是像我伫几啊档的过程内面。伫礼拜下固定是爱外出去参加一个活动，这个活动一个公益活动啦吼，但是这一直拢袂使欠缺，因为我伫伊内面做教官，但是因为即个疫情的关系，吼，规定讲袂使有一批人吼，因为是一个半公家的一个团体啦吼，讲袂使有一批，了自从一阵进前偌久，就停止即个活动。到目前，但是未来1、2个月开始，我要再开始有即个活动，袂使
发生吼。啊，所以想讲，上帝伊嘛有真好诶一个安排。啊，随着上伫过程中间吼，我嘛变啊，甲想要退出吼，因为第一吼，我甲李老师共款吼，讲10分钟，我实毋知要讲啥物，真正毋知是要讲啥物啦吼。啊，但是每一届咧想讲啊，我要讲啥物了后，祈祷了后，上帝伊就互我一个我甲你讲啥物件，而且顾住哪种每一届哪像拢有讲袂煞，啊讲袂煞，哪像讲咧规半钟诶吼。啊，但是伫这过程中间，我感觉讲家己是上大诶受着帮助诶人，因为细汉到即摆拢伫教会出任嘛吼。啊，伫即个准备过程中间，互我家己对上帝伊伫咱每一个身躯顶，伊诶计划有倒清楚诶一个认识，甚至嘛知影讲啊，咱像我即摆生长伫台湾，啊，即个台湾话是我诶爸母话，上帝伊安怎用爸母话来甲我讲话，互我对圣经有愈深诶认识，啊，嘛会当用台语来帮助别人。是。真正是无简单吼，会当坚持到即文吼，对，所以咱今仔嘛听足侪故事吼，对，咱会当看到即个风字伫遮吼，咱会当看到吗？这是因囝吼，我感觉伊骹无方便，但是我要做快乐诶，然后佫会当去爬山诶吼，嘛足厉害。啊，这就是因爸爸对吧？吼，名声传到因爸爸妈妈吼，囡仔吼，所以其实咱诶边啊吼，拢足侪朋友吼，是上帝安排好诶，会当诚做咱诶帮衬吼，嘛是互相鼓励啊吼，因为是会互相鼓励是会当继续佫行落去安尼。啊，所以观众朋友，你敢有啥物话要甲咱分享诶呢？欢迎你会当讲吼。咦，咱来看觅啊，敢看有老师，敢看有？是，无毋对吼。虽然讲一个囡仔失去一个囡仔吼，其实第二个囡仔吼，真正是我拢共讲，伊是话中诶祝福，因为伊吼伊诶关系，所以足侪人吼，伊甲伊诶艰苦甲我讲，因拢有共款诶艰苦吼，啊，所以咱嘛是交着足侪诶朋友吼，啊，因为安尼诶关系吼，会当对人生也是对囡仔无共款诶看法吼，因为进前吼，可能我做老师对无，对囡仔拢做歹吼，但是自从即个老二吼，第二个囡仔出世啊来到最后去天顶了后，我会感觉无共款，我会当体会讲每一个爸母吼，每一个囡仔吼，伊伫爸母诶眼中是安怎，所以嘛会当搁较明白讲咱伫上帝诶眼中吼是安怎诶囡仔吼，真正吼，所以即阵搁继续会当看到足侪囡仔足欢喜诶。好，搁有观众朋友要分享吗？多谢对，真正是感谢主吼。咱继续虽然今仔是100集对无吼，但咱以后会搁做无共款诶哦，无共款诶节目吼，全新诶节目。后一礼拜开始呢，嘛是共款，每礼拜一诶下暗吼，咱要用台湾诶，这啥物？林老师，台湾诶。俗谚啊，通俗诶言语啊。台湾诶俗谚吼，啊来讲人生诶故事吼，佮会当甲亲近观众朋友诶生活吼，咱希望会当佮用无共款诶方式吼，用台语来讲上帝要咱活诶人生吼，要互咱诶祝福安尼老师。最后搁要祝福观众朋友讲寡话吗？加油！多谢美琼吼，加油！老师好，林老师。真感谢啦，因为有人吼，我拢毋捌哩，伊也毋捌甲我讲伊有咧听，有一届吼，就甲我讲伊拢有咧听，
讲伊讲伫遐会当学着台语，总是虽然讲无人咧听，其实有哪有啦，有一寡朋友有咧听，是伊拢无甲我讲，无反应安尼尔点。哈哈哈，所以真正。其实足侪人咧听诶吼，嘛是足感动，就是你看咱今仔诶节目吼，足侪观众朋友起来甲咱打分加油吼，100分吼。佫有一个哦，即个足特别诶，即个泰国人其实伊袂晓讲台语诶，但是伊佫来支持咱吼，足侪泰国人吼，因会晓讲华语吼，但是因袂晓讲台语吼，但是因足愿意来学习诶吼，所以多谢林老师吼，杜老师，你即个在头要将近2档诶时间啦吼，嘛感谢伫线顶来听看即个节目诶人吼，因真有耐心，有可能你对淡个中间有一寡无真到达诶所在，感谢各位真耐心来听，嘛有我本身有真侪学生嘛，感谢大家。多谢，所以咱诶100集，要感谢，其实感谢观众朋友，感谢老师，感谢上帝吼，当互咱行到即位，所以按要讲酷喷卡、萨瓦迪卡，多谢大家，后礼拜是同一个时间，咱个空中再会哦。观众朋友继续会当甲阮留言吼，会当讲你诶感想吼，即100集以来吼，你有啥物想要听诶，有啥物想要讲诶吼，拢会当继续甲阮支持，多谢朋友，多谢老师，平安，祝福大家平安，而且健康喜乐，有上帝恩典满满吼，感恩。